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前面就是东极广场，巨大的雕塑在那里。你看这风多大，对面就是俄罗斯。我坐在车里把窗户全部关上，不然有点冷。今天晚上不想煮东西吃了啊，因为我一点钟的时候才吃的。今天晚上吃几个这个东西，再吃点水果，没有什么水果就吃几根黄瓜就算了。明天一早啊，带你们去看日出，中国最东边的地方，看看日出是什么样，是几点。你们看一看这风有多大，原来这里很多车的，现在都走光了。哇，东极广场，你看那个雕塑，我在车里面非常非常的舒服，我根本就不想下车。我的车外面来拍给你们看，你看风有多大，好大吧。现在我穿一件衣服好冷，赶紧拍完要上车。你看，对岸是俄罗斯，你看这个东极广场的典型的雕塑。我在车里面待一天了，都不想出来。这样吹气，你看，原来这个地方全部是车的，结果现在全部都跑了，他们可能跑去住旅店去了，住宾馆去了，明天早上还会来的。明天早上我守在这里，早早就起床去看日出。你们看外面多大的风，很冷了。我现在已经穿起了一件纱衣了，为什么呢？这车里如果你不盖被子的话也是冷的。我看了天气预报，麻烦了，明天是雷暴雨。你看雷暴雨我怎么办，我在车里一天两天没关系的，你就是下十天我也有水，看见吗？两桶水，好在我名字两桶水，我这里还有米气，什么都有，在这里可以做饭啊，饿是饿不死的，但是这日子难熬啊，万一没有信号可就更麻烦了。你看我现在好舒服了哈，你看到这里啊，转过头来给你们看看，我一直没事都在看视频呢 啊，穿了件衣服，还有衣服在行李箱上没法取，你们看看我前面啊，看得到吧？啊，现在马上就六点了，你看我准备了水。两桶水，起码有50斤。然后呢，米在这底下，看见没有？你就是下一个星期，你饿不死我啊！这车好吧？你们很多人都说三道四的哈，说这个车还不如两轮摩托车，我就是不服，我就跟你们吵，吵到底。舒不舒服呢？你开个两轮到我边上来试一下看看啊，舒服吧不？啊，你们买这种三轮车没有错，你可以买小一点，不买这么大嘛。啊，我这个就出来旅行的，肯定要这么大了啊。坐在这里，视频也剪完了，什么都弄完了啊，东西也吃了，就等着睡觉了。在睡觉之前，回复一下评论，看一下视频。明天一早起来看日出。完了，开始下雨了，先下小雨，可能雷暴雨就会来了，我只能待在车里。如果下了暴雨之后这是淤泥，会不会导致这车出不去呢？我真有点担心啊！现在往外面跑好像也没必要，这是沙土，应该没有关系。我还有个高低档的，不怕。看来下雷暴雨可能是避免不了的。你看，还好，我旁边还有一个在跟我一起露营，他是两个男的啊。你看这风大，雨呀、啊，
啊哈哈，我住在这里也玩腻了，睡也睡饱了啊，评论也评论了啊，上传视频了，看了视频了，现在坐在这里很无聊啊，但是我很舒服，这一点不得不承认。这么多朋友关注我，可能都认同我的观点，你们认不认同？朋友们，外面很大的风，看见没有？现在只有3:08，我们看一看日出。太阳真的要从那边升起了，风太大了，把这窗也吹过来了，好冷。看看，这就是东极日出。确实是美，可是有点这个云遮住了。好，现在能聚焦了。3:08的东极日出，就这样。10分钟以后，你们看，3:18。今天有点这个乌云，要不的话就会很漂亮啊。这回拍起就清晰了。火烧天啊，不是火烧云，把半边天都烧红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放飞瑞章，现在是5:08，我在东极广场看日出，结果呢，日出了没有？先看一下，风很大，昨天晚上又下了雨，日出了没有呢？还没有出来，太冷了。风吹起，这广场上已经没有什么人了。这边有可能今天看不到日出。乌云太多了，好冷！哎呦，这里还有个大帐篷，你看那帐篷吹起，要看，有点可惜，我为了看日出，昨天晚上下雨啊。这变成气球了，怎么吹上天了？我倒觉得今天我们的看日出有点可笑，你看，好冷啊！太早，要不我就离开了，再等一下看。大家好，我放飞飞上了，现在是5:08吧？啊，太阳还没有出来，风很大。昨天晚上我在车里面吹了一把，好在有玻璃窗，如果没有玻璃窗的话就会冷死。怎么样，感受一下大风。昨天晚上大风小雨，我在车里面待了很久了。你看对面的俄罗斯，乌云和大雾遮盖了山顶。现在是5:25，在这里等日出的车并不多啊。你们看一下，都跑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都看到日出了，日出是这个样子。因为乌云太多，所以没看到今天看日出的效果，非常不理想。我现在也不想走，因为往前面走的话可能也是这样，太早了。很多人耐心地等了一天，没想到是这个结果。哎呀，太失望了，太遗憾了。朋友们，太阳已经老高了，它出来了，刚刚出来。我们只看到这一点点，这是中国最东边的地方，是看见日出最早的地方。
那没想到就这么一点，让你们去看一看。这就是东极日出，因为今天天气不好，我们只能看到这样啊。